刚刚有一个朋友问，1988年的成卷的5分硬币，现在在收藏市场上面大概价值多少？刚好我这里昨天收了一盒没有拆卷的5分硬币，在这个标签上面啊，看得很清楚，是中国人民银行5分币，有1000枚，总共1000个，它的面值是50元整，然后里面有20卷5分硬币，每卷它是50枚，包装日期是1989年。然后我们来看一看，拆开看一下啊，这个里面它是20卷，一卷是50个，在这个上面能看得到它的发行年号是1986年。不管是86年的也好，还是88年的也好，这种五分硬币没有拆卷的圆光的，它要比这种流通品相的要略微贵一点点。像这种流通品相的，这种散的啊，我手里面这一个它是1991年的五分硬币，这种散的硬币啊，它的价值是不高的。不管是这种五分也好，还是这种一分也好，还是这种两分也好啊，它都是按斤卖的。在收藏市场上面，像这样一斤散的流通过的，售价一般也就在80-90一斤，收购价一般在60左右，一斤的数量大概就是500个。所以说这样算下来啊，像这种五分硬币流通品相的，在收藏市场上面折算下来就是1-2毛一个流通品相的。像这种简装的没有拆封的没有流通过的啊，这种它的价值要高一些，至少是这种流通品相的2-3倍。那么流通品相的是1-2毛一个，所以说像这种没有拆卷的没流通过的，在收藏市场上面啊，这种五分硬币的话，一个大概就是价值5毛左右。那么这里有1000个，一般市场售价也就在500-600啊，像这样一盒面值是50元整，所以说这一盒实际上也增值了10倍左右。市场价值500-600，大家如果说到收藏市场上面啊去售卖收藏市场，那么币商啊，它的收购价要比我刚刚介绍的5-600啊要便宜一点点，币商啊要留有一定的空间。那么像这种硬币5分的、2分的、1分的啊，锂分币有没有价值很高的？答案是有，但是大家基本上是找不到的，因为价值比较高的一些品种，硬分币五大天王它是没有在国内发行流通的，在这种流通的散币里面大家去找的话是找不到的。像这种五分价值比较高的，它是79年、80年、81年的五分，它是五大天王啊，价值基本上都过千了，大家在家里肯定是找不到的，它没有参与市场流通，只作为礼品少量啊进行装帧赠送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分享，别忘了点赞、关注、收藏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